今天我教大家用饮料瓶做中秋小灯笼。首先准备红色卡纸和五个瓶子，将它们放在一起，裁剪出两张花形卡纸，把它们粘在一起，在中间打个小孔，自制一条穗子，将穗子、纸片和瓶子组合起来，拿出五片小薯片卷成妙脆角，把它们都固定在灯笼的顶盖上，把它们撮合撮合，就完成啦！快快动起你们的小手吧！